我一个人喝挺孤单的啊。祝你喝节快乐！谢谢啊，兄弟们，我们今天要办件大事啊，喝早酒，这都喝开了，我天！是啊，马家面馆，呀，都拿碗喝酒呢。这是什么呀？柴骨肉是吧？这给我来一个啊，柴骨肉。老板，这些菜是怎么卖呢？这个免费的，果然是喝早酒的地方，这是免费的。这是什么汤？这个给我来一个花肉是吧？那几点开始卖啊？4、5点钟，我们来这都没了。那有啥炒菜给我随便炒一个呗。这太接地气。你们这卖到几点呀？11点。多好，这就好了。哇，真快，10秒钟。我点个鱼皮，老板说吃不了啊，人挺实在啊，说我们点太多了。但你说我都来了一趟了，我要不吃，挺可惜。老板，这是什么鱼的皮？哦，是拼的，什么鱼都有。这肯定好吃。哇，这个哎呀，啤酒，哇，哎呀，这小味儿滋儿就出来了。最后小葱一放，这边是打酒的，自己打。来，2块钱，哎，可以，蚕豆来一点，免费。看我们这早酒，你这一碗能喝完不？终于到云梦了，终于喝上这早酒了。咱别的不说，来一下啊，碰一下。里边2块钱的酒还真不错。在这儿其实你这喝酒喝的是个心情，喝的是个环境。这菜呢基本上就是8块10块的样子。最贵的是这个鱼皮25，那咱也从最贵的开始吃啊。满口胶原蛋白，豆瓣酱的味道特别重，这可真是个下酒菜哦。这道菜是老板花时间最长的一道菜哦，别的菜10秒、20秒，这个菜做了2分钟。这鱼皮是又黏又糯，味儿又重，外边焦酥，里边是那种软糯的口感。尝尝这个菜啊，看这一小条，这是青椒肉丝炒的挺漂亮，锅气特别大，肉丝特别滑嫩，略带酱香味儿。这道菜总共炒了呀，也就是个10秒钟，锅里边啪一爆，油一过啊，洋葱辣椒丝往进一放，这就好了。3口就完了这菜。这个云梦河早酒这规模，我感觉比监利还大。我们去监利那是一家店啊，门口坐一堆人那儿喝早酒。这是整条街，不仅是这边，连那边都喝早酒的。然后好多留言说什么，喝早酒是陋习。如果你不了解当地的文化啊，你可能说它是陋习。但是如果你真的了解了这个江汉平原上的这个码头文化，你就知道了，这是一种生活所迫，生活习惯。码头的工人一般早上才干完活，你知道吗？那这个时候呢，又饿又累，找一个摊儿吃点早餐，喝点酒，回家舒舒服服睡个觉，第2天再干活。码头文化不是陋习，这大嘴也算是给这早酒文化证明了啊。柴骨肉啊，我的这些粉丝们给我推荐最多的就这道菜，这好，这肉挺有嚼头，这一盘是10块钱。你看这柴骨肉啊，老板过了油之后，这个风味一下就出来了。这越不健康的东西越好吃。这店4、5点就开了，我们来好多菜都没了。我想吃个爆炒腰花没，我一听老板说4、5点开门，妈，云梦人不睡觉吗？还是咋？就为了这一顿，早酒一喝回去继续梦游。云梦是这么来的。云梦这个地名特别好听，孟涵有首诗里边写过一句叫“戏称云梦泽”，云梦泽就是好多湖泊的一个总称，它有云梦泽，这儿就是这云梦泽的核心，所以这是物产丰富，好吃特别多。这叫滑肉豆沙汤啊，喝口汤啊，太舒服了，这好像就是豆腐汤。
这种吃到嘴里沙沙的，还挺香。来吃口花肉啊！完了，炒的来这对对。这第一名，太好喝，这个太好喝了。喝酒一个人喝太孤单了，我跟那大爷碰一下。我一个人喝挺孤单的啊。哪个地方的？我是西安的，挺远是吧？祝你们也快乐啊！你们喝了多少了？我们喝了30年。喝了30年了，开心啊！谢谢。基本上走了。都到这个地方了，这是我们老传统。老传统，您早上能喝多少？一般是3两4两。3两4两。我看你们白的喝完还喝啤酒呢。谢谢谢谢。这在云梦喝酒就讲究这种氛围，特别舒服，特别接地气。雨来了啊！你看那几个大爷跟我一样冒雨喝酒，太凶了。我雨大，赶紧，哎，兄弟碰一下，走了。啊，快走。